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练习。我告诉你公式叫做 F 等于 ma， 所以请你告诉我，如果 F 一样 ，m 跟 a 会成什么比？来，停车站借问，可爱大帅哥，来，大帅哥叫做三二，三十二，成正比哦，反比哦。我跟你讲过，我卑鄙无耻、肮脏龌龊、下流贱、汉奸、走狗、卖国贼，对，正比吗？确定？确定吗？确定，很好，我喜欢。答案叫做成正比，还怪。他跟你讲说，你把那个 F 写作一样 ，F 一样啊 ，F 要一样嘛 ，F 一样，这个叫做一样，那等于 ma。那 m 如果两倍 a 为多少 ？m 如果是 a 要到二分之一啊，那怎么会成正比？当然叫做成反比嘛，当然要成反比。OK， 那如果 m 一样 ，f 跟 a 成什么比？可爱大帅哥不是要换大美女？大美女 number one 一号，什么比？李工上正比哦。你害羞那一下，喜欢大家声音那么小，老人家耳朵不好，你不知道吗？您坐。m 一样嘛 ，f 等于一乘 a 嘛，所以 a 二 m f 就二嘛，叫成正比。a 一样嘞 ，f 跟 m 成什么比？可爱大帅哥，来，可爱大帅哥五，这位大帅哥叫二三，二三。什么比？正比？正比吗？正比吗？正比。好了，这个是三年级上学期的一开比较早前面的公式。这个是三年级上学期比较晚的公式 ，r 等于 i 分之 v。请问你，如果 r 一样 ，vi 成什么比 ？r 一样 ，vi 成什么比？可爱小女生。来，小女生，二号，起立，正比哦，正比吗？你确定吗？不要换，不要 ，V 一样 ，R 跟 I 成什么比 ？V 一样 ，R 跟 I 成什么比？可爱大帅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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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大美女。大帅哥五哦，不会有二一，大帅哥二一，你要不要换呢、啊？等一下，五四，旁边好想告诉你答案，要不要问他一下？三正比哦，不换正比，确定很好，请坐。人在江湖，谁怕谁嘛？啊，刚才跟你讲了 ，v 一样就是 r 等于 i 分之一啊，啊 ，r 等于 i 分之一啊，你的这边要这边上面就是一啊，下面就是 i 啊，所以 i 如果是二，就变多少？二分之一啊，所以是什么比？反比啊。来，最后一个 ，i 一样 r 跟 v 成什么比？可爱大美女，可爱大美女。大美女叫做十号，十号，来，又有人害羞，又想低头了，哎，正比，请坐，要成正比，很简单，这个也不是什么大重点，但是要你要知道成正比还反比，参考书的公式不用背，参考书写的不用背，你只要看公式，你就会知道谁成正比，谁成反比。相等的写作一，因为凡事要比较，站在一样的基础上。OK， 有人有问题吗？没。